们每天都会视讯，然后每天都会讲电话，就是我跟我前夫都是很好很好的像家人，因为我们都有养四只狗狗，我们会一直互动这样，都没有什么不同，所以很多人都觉得我们没有不可思议这样。加油！有啦有啦，我下次把我的离婚协议书给你，我让我拿身份证给你看，真的有离啦。我们真的很像家人呢，我们每天都会视讯，然后每天都会讲电话，就是我跟我前夫都是很好很好像家人，因为我们都有养四只狗狗，我们会一直互动这样，都没有什么不同，所以很多人都觉得怎么那么不可思议这样。现在还没有想到这部分，但我觉得就是先以家人为主这样，因为他现在也是我老板啊，因为我们经纪公司是他开的，他等于是我老板。加油！有啦有啦，我下次把我的离婚协议书给你，我让我拿身份证给你看。真的有离啦，有啦，也没有骄傲啊，都没有，只是觉得可能个性上或者是相处的部分可能没有这么适合这样。我瘦12公斤嘛，我现在的体重其实跟在拍《一个屋檐下》的时候是一样的体重，只是体脂肪掉了很多，有关啊。你看这样每天这样，然后要摇啊什么的，其实就无形的有氧，然后再加上也是有去做重训什么的，所以就瘦很快。我现在72，然后陪太太吃养胎餐，一度胖到84，我不浪费食物。所以当他有剩的时候，我就全部把它吃完。那你也知道，这种补身子的餐都很油哦。全部吃完之后，我哇塞，我很想要跟他买那种减肥产品，你知道？没有刻意，只是说，可能大家也没有想到我在那段时间会有恋情，或者甚至变成婚姻这样子。因为我那时候确实蛮忙的。那其实连我自己也没有想到，说我会在那个时候遇到一个我会想要结婚的人。而且那其实我在拍的时候，我大概有跟其他一些演员，我有跟他们聊过这个女生，聊过我现在的太太，然后尤其是嘉珊姐，她说哦，聊完之后她说这个可以哦，然后就有小孩了，就蛮有缘分，所以我永远不会忘记这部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何浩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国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郭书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一杰。一直觉得处女座跟水瓶座应该蛮不合的。真的吗？对对对，可是后来。